迎收看《电玩宅速配》，我是主持人景玉。在年初的时候呢，闹得沸沸扬扬的中国游戏版号审核限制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跟到这则消息呢？但是万万没有想到，现在因为这件事情，腾讯爸爸居然把自家游戏砍掉重练了。看来这次广电总局是来真的呢。先前就有不少情报指出，中国广电总局为了维系玩家们的身体健康与心理素质，要求在中国国产游戏中不能有任何低俗、媚俗，甚至是血液喷发等画面出现的条款，不然作品不得上架。虽然不少玩家看了都表示不以为意，但这次广电总局似乎是要来真的了。由腾讯子公司光子工作室所开发，一直处于测试阶段的《绝地求生》官方授权手游《刺激战场》，就在近日无预警宣布结束测试，并关闭游戏伺服器，而取而代之的竟然就是同工作室自制研发的新作《和平精英》，并且强调这次将会改为和谐化的全年龄向吃鸡手游。作品虽然大致上玩法没什么变，但却向涉及敌人所喷出的鲜血移除，改成了向敌人挥手示出善意的动作，整体画面相当突兀，一整个就像是在硬核广电总局条款的感觉。虽然和平精英这样换皮更改了消除血液的动作，看下来会让不少玩家觉得相当好笑，但有了这个先例之后，会不会有其他中国游戏作品为了上架也会跟上这种模式进行操作呢？如果是的话，倒是觉得不适应的玩家们也得接受这样和谐的画面咯。